好的，欢迎回到 EVO 的比赛、这一轮的话将是由佛多来对上黑谷奇，这是一个古烈打瑜伽的对局，好经典的。这经典到什么程度，就是街霸五的瑜伽绝对有力对局，对吧？老古烈必须拉了前进攻，但是现在呢，老古烈的进攻可比以前强得多、但是其实对上瑜伽的话，瑜伽比起以前来讲更能跑了，一来二去的我觉得可能又回到了原点。来吧，比赛开始，看看街霸六顶级的瑜伽对上顶级的古烈啊。佛多的瑜伽到底顶不顶级，你看他打进24强嘛，那肯定顶级了，对不对？能够进到96之前的啊，都是世界顶级的选手的。中鸟复合喷火抓了对手的一个出招，假招完了以后往后拉开，好，这边圣龙打空以后有一个机会反打，绕一个身后反手再补上一个头，选择了喷火，看起来是想留一下斗气，和正常有可能会选择滑铲，这种绿冲滑铲直接过去压一波也行的。求稳，现在血量有优势，这个对局又回到了街霸五的年代。老虎猎锤，好，下重拳杀得非常 nice 的一波，又是一手对空没能打进去，会有点费劲，感觉 Photo 机会会更大一些，但是这一波板边看你怎么扛了，直接蹦，你这就是真的有点看不起谁呢，我跟你说你这有点过分了。他选择直接蹦的话是考虑到对手唯一的可能性就是用重脚来打自己拆，但我觉得现在很少鼓励会这么做，现在有更好的更多的选项。这样 Photo 莫名其妙输掉了自己的第一灯，我觉得哪怕说你交个反击可能也比我怀疑他有可能是交反击没按出来，对手没打上来，对吧？他要么就按早了，完了 Photo 这边要直接被鼓励按死了。 OD 的转盘想卡一个位置， Photo 这边一个轻脚破掉，然后给上 SAE先要一波伤害， OD 的火过去，对手这边强行再交一发 OD 的发波，把自己的斗气打完了，现在是 Photo 的时刻。 SAE 中拳又点掉，再来一把火往前压， OD 的火再来，推得过去吗？好，对空加 SAE， 哎呀，非常的稳健，一点都不着急，急的就是 Higuchi， 他生怕自己推到了一个墙角，这太危险了，连续两个重拳打掉对手两个转盘，舒服了。主要对手的斗气这边被打两个却反抗的话掉得很快，吕琼直接截，漂亮，反应很快。当然这个距离下面要做到这件事的话也不算很难，但在职业的这个选手当中你必须要做到这一点，否则对手吕琼过来你没反应是肯定不行的。对于 OD 的火被这个 OD 身能顶掉，但是落地还是吃。现在 Higuchi 这边，哇，单发 One hit confirm， 这边做了一个确认以后，看一下 Photo 起身血量是一样的，这波中拳点中也是一个单发确认，两个人互给一手单发确认，有点狠啊今天。但其实这个单发如果不确认的话直接喷出去可能 Higuchi 的血量也不一定吃得住，我觉得是这样子的，就算防住我也可以这样打。哎，这里恰对手赶紧一个蹦过来，这样的话 Photo 这边位置上面有点危险，架到了那就没有任何危险了，而且斗气有个大幅领先，再架到对手一个直跳反手再一个头，再一脚踩过来以后吃到对空， OD 的火要抢节奏了，这 OD 火现在很猛的，你无论几段的波过来都顶不掉这一下，除非你也交 OD 中断，这一中拳再做取消，大转盘拼到强杀走过去下段 nice TC 补完伤害刚好。这个对局看起来和以前还是有点相似的，古烈这边大概能有个2到3次左右的板边机会，其实一次就可以了，能够要到对手至少半管血，但是这一次要想要也不容易，跳入成功了，这一波还可以绿冲再压一下，清空机点头没中，重新来过，再等下一次机会，这个前跳跳得有点远了，对波绿冲清脚过去，那 Photo 这边选择清空机跟你对点一下，反正是平针抢一下就 OK 了，已经退到墙角了，看一下 Higuchi 这边选择的是一个前跳硬打没打进去，有没有机会说直接蹦，哇，蹦被抓了，他是想蹦但你也不用这么近的蹦，他走到这么近的蹦，所以我觉得对手不一定会在这个点上去出那些远的牵制招，关键这个我之前就讲过，打瑜伽的话你可以选择绿冲然后直接蹦去打他一个抓你的一个绿冲的一个打法，就瑜伽想用拳脚挡你绿冲那你就有机会可以用蹦去顶掉那一下拳脚，
最后这边没有斗气扛不住了，手上有个三气在，黑无知这一发火力会很猛，会不会又要搞单发确认，这边架掉对手的火，滑铲倒地，哎呦，这一下在你正头顶，你伸，无论你往左伸往右伸，我就在你头顶打不到，有点坏。这美国解说说 That was dirty， 有点龌龊，重拳对空。清空之点照，然后绿冲取消，这边应该是没有带走。这边按道理来说应该是可以取消 SA2 的吧，他们铁不大了，现在这个优势已经大得有点夸张了，再涂两口火玩一玩，看一下黑过去最后的亡命一波绿冲，然后刹车选择一个，这属于绝望一击，这方法是可行的，但是你现在血量太少，看来这个对局还是当初的味道。Photo 玩瑜伽也是一把好手，对不对？好了，那今天的这一期视频呢就到这边，非常感谢各位观众朋友们的收看。当你看到这里的时候，说明你已经看完了整支影片，恭喜你正式成为了一名具有国际眼光的国际型观众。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记得要订阅我的频道。如果你不喜欢我的视频，那你只能是喜欢我了，对不对？那就更加要订阅我的频道。